你很努力画，但画面没效果，原因是画面没有节奏感。下面以数十为例，讲解疏密和大小的节奏安排。看你有没有躺枪。初学者画画时总想面面俱到，不会主观处理。看这个树枝处理，左右疏密均等，缺乏强烈对比，视觉感受弱。再看有基础的，右侧出枝，不停地加密，左侧极其稀疏。对，没错，还没结束，继续加密右侧，密不透风，与左侧形成强烈反差。看细节，左侧主枝用粗枝，这样既有强烈疏密对比节奏，又能实现左右平衡。而初学者的平均打动不了视觉。别走开，再看大小节奏。初学者在画石头时，石头块的大小拉不开对比，大小基本雷同，缺乏意想不到的因素。而有基础的在石块大小安排上大胆处理，将极大和极小组织在一起，形成强烈反差和强烈的整与碎的对比，画面灵动更有节奏感。总结：两个极端放在一起才有看头，极端对比又统一的才是好画。明白了，点个赞呗。